谢谢我们贸发局的朋友给我们今天这样一个机会啊。今天我们这次发布会的书展会的这个主角呢，就是大家所熟悉的中国最有名的律师张思之先生。那么张先生这本书啊，希望各位有机会看啊，因为读完他的书，你就会对张先生对中国法治建设才会有更深刻的理解。我想呢，我很荣幸今天来做这个主持，我就是抛砖引玉，我扔出三块砖，那么张先生会抛出他的玉。我这个三块砖呢，第一块砖就是中国的法治建设为什么一定要有律师的参加。这说起来是好像不是一个问题的问题，但是在中国它曾经是一个问题，在中国曾经是没有律师，律师没有律师的地位，这第一。第二个问题，为什么在中国的这个法治建设当中律师的处境如此艰难，这一点呢，张先生他办的一些大案那是在书中都讲得非常清楚了。那么第三呢，就是想请张先生对中国的法治，我们说中国大陆啊，中国的这个法治建设的前景有什么期望，有什么期待，有什么展望。所以下面有请我们张思之大律师张先生跟我们香港的朋友们来发表他的看法，谢谢。本来想立起来讲，但我现在一看这个局面呢，好像我下来一点呢，好像比较舒服一点。对，我坐下好吗？对，好。我是一个很不会讲话的人。既没有知识又没有学问，所以因此有点紧张，有可能胡说八道，诸位听着不愉快的时候可以撤，可以休息去。所以我是经常不用话筒的人。我准备了一个讲稿，我大体上按照何先生的指示，根据讲稿我来说一说，说错的地方请大家指正了。何先生，各位书友，女士们，先生们，此刻我在自由的土地上讲话，但心有惴惴，诸君恐怕难以体察。这证明我虽然立足于自由，但尚未心想，心存疑虑甚至恐惧在所难免。此时面对着各界的朋友，面对着复杂的局势，以及我很不熟悉的生存环境，会首先感激书展的主办方给予我的荣幸和关爱。那么跟着就要想到，作为我该从诸位怎样的交流讲些什么呢？我开口说的局势，那么我应当讲这是一个非常复杂而且多面的大问题，我无能驾驭，只是从我自己的阅历当中，我感悟到作为社会的个体，解决问题有所作为，不考虑形势，不高兴形势，会吃大亏，难操胜算。因此我又忍不住要先说几句。在行者思之那本小书中有一个小故事。我在高中上一个西安的私立中学叫尊德中学，
那是个教会学校，在那里罢过一次课。对手呢是英国的牧师，全校罢课将近一个月，最后英国人妥协了，收回了他们原先要开除一个毕业生的成命。从 表面上看，学生似乎是取得了胜利，我们一时相当的得意啊。然而我们那个时候太嫩了，思想非常单纯，对于对手的实力、意图、部署通通缺乏了解，可以说根本没有认清形势，最后让人家利用了寒假迫使我转学，变相的出了名，结果是打了败仗。那次教训让我开始有点明白，与世对抗，与人争雄，不研究力量的对比，不摸清对手他们持有什么样的刀枪剑戟，弄不清楚人家要玩什么家伙，你哪能不上当不吃亏啊？那不可能。我现在是到了暮年了，成了法律人，在大陆从事律师职业。那么我面对着意欲追求浮名、图谋私利的花花世界，面对着物欲横流的世风、心绪浮躁的社情、人心不古、道德沦丧的伦理，如果不能够忍下清苦、耐住寂寞、发奋读书、努力工作、维持住对事业的激情和忠诚，经常去反省自己的无知，事事去反求诸己而不诿过于客观，那么恐怕很难使我的生命保有尊严。可是诸位，如果没有尊严，视为苟活还有什么意义呢？我们生活在地球的一端，主要的生活内容、生存方式无不受国际的影响，因此我觉得我们在考虑形势的时候又不能不虑及国际形势。我这个人没有政治智慧，对这个大题我们更说不明白。从20世纪到今天，发生了那么多的尖锐问题，热战、冷战、平和、恐怖，所有这些事我都想不清楚，因此我只能讲我一点点的思考。眼下我们从全球来看，不管各地不同表现的军国主义思想是怎么样的猖獗，我讲的是不同思想表现的军国主义，那么世界大战的危险我以为已经基本消除。今天没有人敢于挑动全球性的战争，可是冷战在抬头，冷战在抬头，政客们在摇摇欲试。不过今天人民的力量也可不是百年之前可比了。值得我们研究的是，由于利益的冲突、文化的相异、观念的分歧、历史的不同，几大洲各个地区的发展是这样的不平衡，社会转型问题普遍而且迫切，因此认真遵循人类文明共创的普世价值，推动社会
在变革中进步已经是时代的要求。可以庆幸的是，随着信息科技的迅猛发展，全球化思潮方兴，形势要求法律人、要求律师们致力融合东西方优秀文化，消弭南北的各类恩仇，为维护经历两次大战的血雨腥风之后艰难铸成的世界和平去努力，为建立一个全球的合理秩序而献身。这是形势的要求，也是历史的使命。令人痛心的是，当今世界不同信仰的政治家在那里高歌和平，主张和谐共处，然而实际上却是在许多地方依然的杀人如麻。被害者有大多是我们善良的老百姓，一些大国在嚷嚷禁核，但同时又在那里制造大规模的杀人武器。不仅是这样，而且到处销售，从中赚取小国、弱国、穷国的外汇，获取暴利。我们的出口的势头也并不落后于世人，这一点尽人皆知吧。那么联合国可以立规禁核、禁止核武器，同样的道理，不是也应当立规禁止生产、禁止销售一些杀人武器吗？全球的智者、有识之士都在高歌全球化，北京奥运的口号就是所谓 One World， 非常漂亮嘛。那么我们为什么不可以放弃积极救世，大家都成为地球人呢？我们不再争这个，不再争那个，我们都为拯救我们美丽的地球而付出心力，这不很好吗？这固然是一个长期的历史性任务，但是如果我们都不迈步，不是永远达不到目标吗？香港同胞富有政治智慧，民间组织具有凝聚力、号召力，因此切盼诸位行动起来，发出呼吁，强烈要求联合国为禁止产销杀人武器做出决断，立下规范，而后解决一般武器的使用问题。这些问题解决了，那么一切恐怖主义的种种恶行，我相信会迎刃而解。这些话题我认为与律师工作有密切关系，因为我们律师不仅是现实秩序的维护者，而且是合理秩序的推行者。律师与秩序宛如雨水。由这里出发，我回到主题上来。我降生80多年，由于长期认不清形势，在别人的愚弄驾驭之下，曾经是那么的愚昧愚蠢，
在经验不断的无数的政治运动的自辱之中，在恐怖的阴影中走了多少多少的冤枉路啊！在《行者思之》那本小书中传达了一个重要的，从我自己的生命历程中得到的一个主要教训是：浮于必被喻，让人牵着走，让人牵着走，必然的气尽自尊。我忽然想说一句四川话：你真不妥，你挣不掉的呀，人家要牵着你走的呀。这是生存环境造成的果，是时代的产物。我们这代人，在我身上有这种现象、这种状况的何止万千。有名的剧作家吴祖光先生曾经说过一句话，说他生正逢时，但我从这句话里边我读出了他的沉重与悲痛。既然正逢时，那怪得了谁？然而这毕竟是你个人素质不高、品格平庸而形成的果，归根结底还要从自身找原因，怎么可以怨天尤人呢？那么也无需责怪裕民政策发生的巨大作用。我服裕民政策，我服，因为作用太大了。不过从心理上说，我酷爱自由，我渴望自由，我信奉不自由无宁死这个哲理，我觉得我还算是一个正常的人。我会因为失去自由而生发愤激，于是终会觉醒，终能在不得不充当奴隶之时，老子不做奴才。这才是我有可能终于在专制制度下成长为一个律师。律师与专制很难两立。这就是何先生所提的三个问题当中的一个根本之点。我在上世纪五十年代中后期进入的律师行列，那时和以后的制度重建，我空有自由之身，并不能独立的履行职责，在实践当中会受到各种制约，甚至于受阻于法庭门外，法庭的门都不让你进呐。《行者思之》中那篇李显斌的案子仅仅是一个例证，限于篇幅，大量的东西并没有编入。我是让人家搞得很惨的，各种花样都有，我这个法院的大门你就是进不来。我有自己的性格，我在职业过程当中我是不愿意被人驾驭的，因此不免有抗争。可是令人困惑的是，一切重要的对抗在目前的形势下都难能产生应有的良好效果，不可能充分的达到
保障权利、维护公平正义的目标，我也为此而流个泪。不过我有自知之明，因为我知道是我没有做到暗暗事事都能富有成效的扶弱济困、伸张正义，我也不善于在讼事中去调整好各种复杂的关系，使弱势受众能与强者同享人类共创的文明。责任在我自己，徒有追求而不能落在实处，与实际无疑与公众不利。那本小册子里有一个郭凯玩忽职守案，注意看一看，执法者是公然践踏法律，制造冤案，制造冤狱。我的不眠之夜怎么能够代替被冤者的冤中狱中的熬煎呢？你留着有什么用呢？那么诸位会提出一个问题，在那本书中，在行者司之中，为什么看不到所谓死磕？你面对枉法，深造无理，不同公权力死磕行吗？诸位，死磕之说起于近年，它作为态度、方法，或者把它上升为一种策略，我认为是必悲无奈的选择，也算是时代的产物，具有合理性。因而在具体问题上，死磕会产生一定的效果，但我认为又不必把它看作是一项必须遵循的办案原则，普遍适用于一切的讼事。如果那样想，是不是也就太死板了？一切要以时间、地点、条件为转移，一切以时间、地点、条件为转移，这不仅仅是工作方法，是我们应当遵循的思维原则。因此，作为律师，要善于审时度势，在维护当事人的权利的同时，要做到执其所不得不止，不可以遇事都一泻千里，不留余韵了。目前在这一点上，我的顾虑是，我们在一世的死磕之中，常常生发出同道之间的无疑的纷争，这是我目前的顾虑。但是我又相信大陆的律师会在现有的基础上不断的整体提升。我的律师生涯也许可以概括为干政逢事。我是根据吴子光先生的生政逢时而提出来的。总之我的运气还好，可惜由于我缺乏独立的精神，思想不够缜密，我的失误很多。比如说有的案子，我们的当局不准律师去做无罪之辩，说这个案子你不可以按无罪辩护的，给我们立了规矩的。而在我确认被告人有确实无罪时，
我也仅仅能够做到打个擦边球。比如说，我用指控不能成立一直对抗，我不说你有罪无罪，我说你的指控是不成立的。我没有做到宁肯被整肃，也要完整的去维护法律的尊严和被告人的权利。我的当事人李作鹏把我办他的那个案子的特点比喻为敲边鼓，他说我敲了个边鼓，我刚听的时候很不舒服，很不服气，但仔细想来，他的比喻确实有理。李作鹏大家知道，是1980年林彪江青反革命集团两案的被告人之一。我多说一句，那次审判是从我们的伟大统帅，好像是四个伟大，金日成是八个哦。这个不是我造谣，是我在朝鲜大使馆门前亲自看到的八个伟大。最后一个伟大，我告诉诸位，实在没得写了，是伟大的父亲。是从我们伟大的统帅毛泽东的无法无天转向毛后的依法理政的一个拐点，所以因此也不可以从根本上加以否定。至于说有人把它比喻为，把它誉为世纪审判，我认为那个是太夸张了。从它的过程的实质来看，那是一场运用法律进行的政治审判，是党内路线斗争的特殊形式。那次审判的目的在于确认与巩固政权。关于两岸，人们讲了很多，我想不必做重复，我这里只给朋友们介绍两点具体情况。一个是律师与江青的会见，当局指定我去会见江青，毫无思想准备，狱方设置了很得体的会见室，江青有两个女法警押入，当时江青是缓步走到他自己的座椅跟前，很恭顺的微微的倾斜了一下上身，给我的感觉是在施礼，而后下意识的捋了一下乌发。我为什么要强调这个乌发？因为很多人造谣说江青的头发是假发，不是，真的是无法，满的无法，这个老娘确实是很厉害，那个年龄一根白头发没有，真的是这样。那证明他很爱他的头发了。然后就站定不动了，我举手示意，我说坐下吧，他点了点头坐定，并不吭声，专注地听着我们对他介绍情况，显出很斯文的样子。交谈不久，他对我说，你声音太低，我听不清，我的耳朵有毛病，是在苏联用雷治病搞坏的。这个时候他特别给我强调了一句，他说我是我们国家第一个用雷治病的人，当然这话有点含义了。
可是我们交谈过程当中，到后来他一再表示，他说我的问题是我们党内的问题，他们起诉说我是反革命，谁是反革命？我要控诉公安部，他对我搞突然袭击，搞绑架，把我扔在地下室的水泥地上6个小时没人管，6个小时啊！我这里引用的基本上是原话。讲到这个地方，那可能是他的伤心处了，他越说越激愤，作为律师我也只好是打断他了。打断他打错了，老娘说我请律师，我请你们是要你们跟他们辩的，可不是让你来跟我辩呀。他们叶邓立场跟我不一样，要是一样我就不到这儿来了嘛。讲完又有得意之色，那这个时候我就感觉他是不是有点忘乎所以，所以我就批了他一句，我说你讲这段话是不是离题太远了。他马上就做出了反应，提高了嗓门说，请注意你的话不要那么大声嘛，我是病人呀，我怕你声浪的震动。哇，声浪的震动，这句话也亏他想得出来。你先是要求我说话大声一点，因为你听不清楚，我声音大之后呢，你又说这是震动。我说这个，我讲这段小事，我是想说明一点，这就是老娘，这就是集权制度下的第一夫人，就是这么个形象，有什么理好讲啊。我们话不投机，最后他把我拒绝了，认为我不可以做他的律师。那么他在最后的决策，我认为从根子上说不在于态度如何，而在于政治上的考量。他断定我们是叶邓派的，叶剑英邓小平派的嘛，不会维护他的权利。按照他的意思说呢，是不可能帮助他，所以才有了那样的决断。而我呢，我反省我自己，我觉得我也是耐心不够，尊重不够。如果从法治出发，历史的研究问题，应当承认律师的工作有缺点，因为归根结底，历史的看，那样一个重大的案子，那样一个重要的案子，作为江青没有人为他辩护，毕竟是严重的不足。那么从我们的职业这个角度来衡量的话，在我是失误。再说一件李作鹏的案子。李作鹏是海军政委副总参谋长，大家都知道他是林彪的干将。在开庭的前一天，监狱方面做出了报告，说李作鹏天天在写东西，说是写最后陈述，但是他很诡秘，没有人知道他写的是什么东西。这个时候特别法庭的副庭长，当时的参谋总长吴秀全，怕他写的内容涉及最高层的内容，
说到底是怕涉及到毛，要求我们这些人去套取李作鹏书写的所谓最后陈述，让律师去，我们去了，结论是，结果是，李作鹏说写了，不过缝到棉袄里边了，谁也拿不走。固然我们算是无功而返，但问题不在于我们是不是取得了成效，问题在于我们这个做法的性质太恶劣了。对于我个人来讲，这是我律师生涯当中的最大的败笔。请想一想，按照法庭的意图，奉法庭之命从被告人手上套取别人的自辩材料上交法官，是法官们能够预先策划对付的策略，这哪里还有公正？这哪里还有道义？律师的良知又在哪里呢？更何况事发于律师制度恢复之初，1980年，更何况是在一起非常重大的审判面前，是中国律师在全世界面前的第一次亮相，我们是居然做出这样的丑事。这里我不可以用这是中国特色来解释，我也不能用服从组织顾全大局来自述。我讲这些不是为了表明我的忏悔，而是希望是后人以此为戒。任何人都会犯错误，古往今来多少圣贤贤者英雄豪杰，谁能无过？即使是团体，即使是政党，国家，莫不如此。打倒联合国几十年来多少失误啊？问题在于有错应改，有错应改，改了就好。马英九先生为台湾228事件代党屈身自述，他赢得了民心，他多收了选票，这难道不是事实吗？我个人身上的错误当然不可以同大事件相提并论，我只是想说大陆的情况似乎不能够例外，谁有错都该改。在大陆工作通常会碰上所谓服从组织的问题，说到底就是服从领导一切的党，这是我们律师在办理讼事当中难以逾越的难题。我们律师包括我在内，往往缺乏解决组织性与良知这对矛盾的能力。这个矛盾和这个矛盾当中包含的命题是北大才女林昭在1957年反右中提出来的。林昭坚守理念，拼死抗争，1968年终于被虐杀，终年只有36岁。他在被关押在大牢里，朋友们，尝遍了酷刑，
尝遍了苦刑，他24小时牢族们用拴铐把他从背后，他们叫做什么，叫做什么双铐背，我现在忘记那个名词了。你想拴铐在背后，包括我们的妇女在生活上不方便的时候也不会松靠的，24小时，多年真是受尽了折磨。生存的环境那么的恶劣，但是我们的林昭他可以刺破他的手指，以血代墨写出了20多万字的血书血诗，这些东西现在都还在。他的妹妹把他拿到美国去了收藏，用血书用血诗毫不妥协地守住了良心，给我们留下了辉煌的精神财富啊！我们在办案当中如果一味地强调服从组织，说到底无非就是奉命办案吗？无非就是遵令行事吗？然而作为律师，你只应当遵从法律之命，你只能按照法律的规定办事，即使有权威的高层的组织法令以前，也应实施法律之上，而不应当驯服工具吗？做驯服工具可能一时得逞，但是我要说，根据我的经验，在实践当中你也很难立于不败之地。败于宋室可以补救，败于诗歌难救呀。今年6月，就是上个月，大陆出版了95岁高龄的曾彦修先生的一本书，叫做《平生六记》。平生六记，不是浮生六记。书中前记开头，老人家就写了一段话，下笔就写了这样一段，他说，在我一生经过的一些大事中，我的原则是一切按具体情况处理，明知其错的我绝对不干，为此要付出多大代价我无条件的承担就是。世界上很多事情常常会有例外的，唯独有一件事情我以为绝对不能有例外，那就是良心。老先生以延秀为笔名，奉鲁迅为典范，前次写出了一篇又一篇的杂文，传播正确的思想。难得的是老人言行一致，他在1957年的整风运动中可是没有讲过一句话的，也没有参加过一次所谓的整风活动，右派与他无关。他那个时候是人民出版社的社长兼总编，上头他的领导向他要人民出版社的右派分子名单，
他做难了。他为了保护社里的同仁，他把他自己列为名单的头号报上去了，我就是。于是这位1937年为抗日救国而投奔延安的爱国青年，恰好在20年之后就这样的沦落为右派共产党的敌人。我有幸在90年代同他老人家一起讨论过几件事，无一例外，他在原则问题上宁可与朋友拜拜，也绝不做一分一厘的让步，他绝不让步，扭头就走。这一点给我的印象太深了，我没有理由不去缩小同他的差距。下定决心按良知办事，做一个良心不泯的人，一个真正的人。我认为真正的人是真正的律师的首要条件，不知道诸位认为对不对？大陆律师制度的健康发展，急需良好的社会政治条件和司法环境。政治不民主，司法不独立，律师不宜正确履行职责。而这些伤筋动骨的改革，虽然已经经历了许多阶段，事实证明不可能一蹴而就，不会一夜功成，恐怕还会有长长的路要我们走。因此我们需要的是韧性，操之过急有可能产生欲速不达的恶果。在个案上的成功推进也许会产生量变的良好效用。我们目前大陆的律师队伍也许够不上纯正，其中也的确混入了一些别有用心者，鱼龙混杂，真伪难辨。我要说的是，我们一些专业水准很好的律师，有人有的时候会把法庭当成名利场，当成厮杀场，当成风光场，就是没有把法庭当作法律的经济场，因此会出现失误，因此有的时候风格不高，风度不好。但是从整体上说，从实质上看，我们毕竟又有了一批很好的青年才俊，奋斗在维权的法治最前沿。他们因为拥有良知，纵有失败，却从不失神，精神没被击垮。基于体制的约束，大陆律师在诉讼中往往做不到言其所应言，辩其所当辩，但毕竟承继了先贤宁鸣而死不默而生的传统，维护人权，维护表达的自由，维护做人的尊严。凡有侵权处，总能听到律师的回声与呐喊，直面那几乎是不受任何限制的公权，勇敢喊冤，为了明道不计其功，严守底线，义无反顾，凛然风骨，傲然屹立。全国律师一些出色的辩护，30年来
避免了多少错杀错判。我不知道全国律师协会有没有精确的统计。朋友们，这不是个数字问题，这是权利，是生命，是尊严。因此绝对不可以弃之不顾。在刑事司中细数了我与刑讯逼供这类非法恶行的反复争斗，那些罪行屡禁不止，令人发指。可是我在书中也没有描写我们这支队伍实质性抗争的集体身影，十分遗憾。在这点上我心怀悔过，我期望我还能有机会补足。律师维权，律师喊冤，律师说不，主要是靠辩词。律师的辩词是实现辩护职能的重要手段，是律师素质水平风格风度的集中体现。要点是抓住关键，突出重点，把握细节。细节之所以重要，是因为透过细节能够发现问题，从而提出问题。在某些案件中，律师不一定着力于解决问题，只要提出问题也就够了。比如博郭开来杀人案，根据公布的材料说，古拿着一个小壶装上毒药，灌进了吴儿的之口，终致其死亡。那么对于这个情况，我说我们只要提出小壶是谁的，现在在哪儿，谁在何时装进了毒液，毒液来自谁手，把这几个细节搞清楚，我看也就可以了，我看案情也就接近于大白了。我之所以提出这一点，我是从律师的角度来提出问题，但实际上诸位回顾一下，恰恰是在这一点上，我们的法庭审判把这些通通的一点不剩的回避了。所以我说顾开来这个案子搞不清楚，没有搞清楚啊，是个错案啊，我认为是个错案。我不是说不该这样子判，我不是这个意思，我是说这样子判的理由好像是欠缺了。我不知道我的想法是不是有道理，请诸位考虑了。我要说的是，辩护词是律师的精神产品，因此它需要有判断力、说服力、感染力。因此在形式上有需要有优美的语言，流贯于事理情三者之间。语言丰富了，辩词就活了，就立住了；语言优美了，辩词就有了吸引力，辩词就长青了。要求是，对辩词的要求是，总的说要如行云流水，无一语不可信，朴实无华，无一句不可靠。请注意，要善用情语。韩愈所谓的言有穷而情不可终，我认为是艺术之作的治理。坐不含情，难成精品。辩护词也一样，我写不出传世的辩护词，这不等于说大陆的律师总写不出。有一个故事是我最近常常为之心动。今年3月份我参加了一个新历史合作社承办的
所谓历史嘉年华2013活动的苏州年会，我因为我的那本《辩词与梦想》得到主持方的奖励而得以混入他们那个历史年会。会议休息期间，南开大学的两个历史学家刘刚、李东勋夫妇找我漫谈，漫谈之中他们郑重地提出一个问题，说应该致力于把历史的辩词发展成为一种文体，类如杂文。杂文自鲁迅开创，虽然一时还比不上汉赋、唐诗、宋词，但而且毕竟已经形成规模，不可以小看了。所以历史辩词似乎也应该也有可能成为一种文体。两位学者的说法的确让我感动了，当时因为时间没有来得及深入探讨，不过从此我产生了一个念头，我们律师连同香港同行、台澳的同道们，我们集全球近百万之众，是不是可以进行一番研讨，通过共同的实践，把辩词在刀笔精华的基础上设计成为一种新的文体啊。我87岁，被招西去不久了，前路确实不远，把我这句话当作其言也善吧。但是我真的希望在另外一个世界，我能够看到我们地球之上有这样一种文体。此外我还要讲，辩护词是要靠口头表达才能够见功效的，善于口头表达要有执着的精神，要有严谨的作风，不够，还要有责任的胸怀，还要有诗人的激情，还应该有语言大师的文采，最后最好还应该有演说大家的风范。总之我觉得口头表达是一个人，是一个律师素养、素质、精神风貌的艺术性体现，是不是这样请诸位研究。从目前实际出发来考察问题，我觉得关键在于要让人讲话，关键在于大家都敢讲真话。鲁迅在写完纪念左联、五烈士、柔石等人的那篇为了忘却的纪念之后，什么特莱，这是一个很有名的记者了，什么特莱作为了解事情的优秀记者，不忧虑地劝鲁迅先生说，你要善于自我保护啊，你讲得太尖锐了。鲁迅先生当时就回应了一句，鲁迅说，中国总得有人站出来讲话。多么的沉重，又是何其的深刻，它显示出一个真正伟大的人格。中国的事让中国人讲吧，大陆的事让我们大陆的人发声吧，香港的事让港人自己发表意见，不是更合乎民心、合于实际吗？中国当代史上有两个不同凡响的历史人物先后讲过一句共同的语言，
他们说天塌不下来，让人讲话天塌不下来，我们的执政也会有，也该有这股子豪气，是不是这样呢，朋友们？自由万岁！谢谢。谢谢，谢谢张思智先生啊，充满了激情的这样的一个讲话，让我们对中国的司法，对中国的一个律师的一个现状有了一个了解。但是我想更重要的还是我们从张思智先生看到了一位中国律师，看到了一位真正的中国人，这是我的一点观感。我们好，张先生您喝点水吧，您喝点水。我相信在座的观众朋友、听众朋友、这个书友当中，一定会有大家有想跟这个张先生请教，想跟张先生这个交换意见的。看看我们现在还有时间啊，看看有哪位朋友。好，这位朋友。中国有几位律师被捕，是不是有感而发？我只能讲是一个很小的因素，不是主要的，不是主要的。因为中国的情况、大陆的情况、香港的情况，用这样一个具体案子，我觉得是无法概括的，也不可比拟。我不知道我表达清楚没有。我希望老师您能多解释几句，因为邓小平跟毛泽东都讲过，让人讲话天就不会塌下来。那你意思是不是说现在的领导人没有好好的让人讲话？不光是律师，还有别的人被迫被下狱。如果我是一个执政者，我也不会让人们好好的讲话。好，还有哪位朋友？张先生刚才其实我有两个问题啊，第一个问题就是刚刚其实他可能是想问关于朴志强还有高瑜，因为香港的读者都特别关心，知道您是他们的代理律师，想问一下他们的近况如何。第二，刚才您也谈到香港的情况，现在香港战中也是纷纷扰扰，还有公投，您对这个事情是怎么看的？谢谢。他们的状况如何？这个问题既简单又复杂。那么我说它简单呢，是说你想在中国大陆的监狱里，他们的状况又能如何，又会如何，是不是这样？那么我耽误你一点时间，我稍微讲两句情况，我应当如实的反映给诸位。北京的看守所，我大概一年没有去。这一年来，我觉得发生了不小的变化。这个变化是，在押的人的生活条件比过去好得太多了。他们每周一餐饺子，两餐面，两餐米饭，这是固定的，
剩下的一律是馒头。据玉芳跟我讲，绝对吃饱。那么据在押的人说，也没有问题。这个变化是从哪里来的呢？是在于我们大陆现在有钱了，腰杆硬了，如此而已，是这样的。因为这个话不是我讲的，这个话是狱长跟我说的。我们现在钱多了，有这个条件了，情况是这样。所以你问他们的情况怎么样，这句话呢既具体又抽象，我不知道我应当怎么回答。你说他能好到哪里去呢？让我在里边的话，我会非常不舒服。就是这样吧。这我不知道这个第二个问题我是不是也不回答为好。因为什么呢？因为我太陌生了，我太生，我仅仅是偶尔的能够从电视屏幕上看到，我不上网，偶尔的从朋友那里听到一点东西。所以道听途说的一点东西，我在这里随便 发表什么意见就太不严肃了，是这样。好，谢谢，谢谢张先生。哦，这位先生，刚才两位都是女士啊，这位先生。好，张律师你好，我是来自深圳的一名刚刚入行的青年律师，我今天非常荣幸在这里。我插一句，你终于来了。谢谢。今天听了你的演讲，我觉得与其说是这种演讲，不如是一种声音。在这里我有想向你请教几个问题。第一个是，不知道你对过去十年中国的法治进程是怎么评价的，或者第二种追问一下，就是你对未来十年洗礼这十年，你对中国的法治进程有一种什么样的期待？如果这种期待你觉得是能够有进步的，你自己心中有一种什么样的信心，能不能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是第一个。第二个问题，想你对一些青年律师，你刚刚讲了一些做律师或者说做一个真正的人一些你的心得，我想问一下，你对青年律师他在职业过程中，可能他心中有一些职业的理想，但是他又面临着很现实的生存的一些现实，我想请问一下，你觉得这种如何去很好的兼顾这两者之间可能存在的一种冲突或者矛盾？好，谢谢张律师。你的问题让我感觉到亲切，因为这既是你的问题，也是我们经常的一些想法。那么作为同行，我们利用这种场合进行一次简短的交流，好不好？也许我说的不恰当，第一你参考，第二你批评，好吗？我把你的前两个问题合并在一起，先做一个总体上的回答，因为这个回答呢，我都觉得我能够把问题，我觉得我能够把问题说得明白一点。我不是从感情出发，我从理智上考虑，任何地方不管哪个政党再好再漂亮再精彩再完美，只要它是一党专政，你就不可能有所谓的司法独立。没有这个司法独立，你的律师职业就不可能健康发展，就很难正常。我觉得这是一个最简单的道理了，是不是这样？所以因此我有没有期待？我有啊，我是个人，我怎么不期待我们更好一些呢？但是两点，一点，如果我是执政者，当然我不是，我也没资格，我也不愿意，我要说，你是一个执政者，你就应当经常的看到听到不满，
你看到你不满的事情，你听到对你的不满的声音，为什么？很简单，只有不满才可能有进步。大家都喊你万岁了，我觉得你快闭目了，是不是这个道理啊？大家伙说，哦，你的身体还不健康，你那个地方前列腺炎，你赶快 去开刀好了，这不挺好吗？但是我们现在，我要求我们的，我讲我们大陆，我要求我们大陆的目前所形成的这种传统，我们的领导人有这样的度量，有这样的气势，难呐，我的上帝，怎么可能嘛？所以从实际出发吧。那么因此我要讲第二点，期待。尽管我希望的好，但是三个字，从根本上说，我认为不可能，绝对不可能。问题的关键就在于，如果说一个集权制度它没有变化，你要求别的东西它会好起来，天晓得。我们可以这样讲，你说实事求是的说，大陆13亿，是不是很多的人现在比以前过得好的一些了，舒服一些了，是不是这样啊？是。是不是进步呢？也许是。但是我们从整体上看，我们从历史的发展来看，不行啊，这种制度不行啊，要改呀，要变呀，是不是这样？所以说，你说我的评价，我要说我们现在是一点改变没有，那不实事求是。但是，小的改变不叫改革，小的改良那不是革命，都不对的。我们现在说应当有的是从根本上，让我们的人类朝着一个正确的方向，把我们这个地头，把我们这个地球建设得更美好一些。我觉得我们每一个人都应当有这样的壮志，这是我的想法。这是前两个问题啊，我的考虑是这样。那么第三个问题呢，青年律师，我的心爱，我的心痛，我的心焦，我的心急。中国律师这个队伍不能说庞大，但太复杂了，太复杂了。年轻的朋友，我相信你是个好人，我相信你是个好律师，但是你要随时警惕的，你身边的律师他妈有多少坏蛋，真的呀。我对我们律师的名声不好，我一点都不感觉到伤心，我只是感觉到一种耻辱，我们没搞好。但是我们搞不搞得好呢？我们搞不好。我们为什么搞不好呢？因为我们的制度如此。这不是哪个人的问题，不是的。那么顺便我就要讲我们这个类型的年轻律师怎么办。年轻的律师怎么办？我认为我如果是个年轻律师，在当前我第一位的我不是求生存，我第一位的是我把我的基础打牢，把我的基础打牢。我对我们这个书展，我最感谢我们这个书展的是，我们这个书展呢号召我们大家读书，太棒了，太好了。我们的律师里面说来惭愧，真正读书的人呢不多了，真不多。何先生，你我看你在微笑，真的不多了，我跟你讲，真的。因为我们在北京，我们做过很多的努力，我们在这些方面我们也做过很多的实验，很痛苦，很痛苦。但是作为一个人，你要知道你是经常处于不足状态之中，你要补充，你一定要补充。特别是你要做一个律师，你要做一个好律师。做律师固然人家骂我们是坏蛋，但是我们这个坏蛋呢，他需要有坏的本领，
你什么都不懂，你什么都不会，要你干什么？你看一看丹诺自传，丹诺自传里面有一段是写的很精彩的。丹诺他有些这个学问呢、啊，他是怎么来的呢？他是从案子当中他不懂，他知道哦，这个我不能学，尽管我很讨厌。比如说他不，原来他不学政治史，后来他发现不学不行，他补，他发现不行他就补，他发现不行他就补，结果补出了一个丹诺。如果我们都不补，吹了。所以你这个基础要打好，不简单，不容易。这个基础呢，当然我讲这是一个方面，读书这是一个方面，比如说道德修养，这个东西都很重要的。你作为一个律师，请注意，你有个师字，师师就应当离犯，就应当犯。你师师而不是犯，就像我这样整天张牙舞爪，这个不灵的，这个绝对不灵的。一定要，我跟你讲，让人家看一看，哦，好舒服，像何先生一样一看就舒服，这就对了，是不是？所以这个基础可是不好打的，这是第一点，我劝你要打好基础。第二点，不要怕人家讲你求生存。那我不生存怎么办？我怎么办？我怎么干事呢？要为生存而做事，这个话我想你会懂的。但生存的过程当中不能够胡来，我们有些律师在生存的过程当中，老子要吃饭、啊、你吃饭可以、啊、你不能天天去吃龙虾，这叫什么事吗？这个东西对不对？生存，我跟你讲，我对自己的要求，我不是在这个给自己立广告呢，不是啊，我真的，我这一辈子温饱而已，我绝对没有高要求，绝对没有，我也不会有，我也不懂，温饱就够了。那么多人还在那里受苦受难，我们在这里舒舒服服的也过不去吧，好像是。所以作为律师的人求生存啊，这是最重要的。然后在这两条你解决了之后，我们再说做律师怎么办，那是下面的问题，咱们以后探讨好吗？谢谢，希望深圳的这位青年律师朋友会受到很大的教益哈，谢谢。好，这位朋友，刚才何亮亮先生一开篇就提了三个问题，他提的三个问题正好也是我想问的，所以能你可能要需要再重复一下给其实刚才我说我的这个三块砖头呢，其实张先生都已经说了嘛。第一个就是中国法治建设中为什么需要律师，那么第二个就是律师在中国的法治建设当中，在中国这个法治建设当中处于怎么样困难的一个境界，第三就是对未来中国法治建设的一个展望。其实张先生都说了哈，特别是他刚才说到的举的几个例子，我想一个是跟这个江青是吧，他书里面有很详细的这个解说，活灵活现哈、啊。对，这个就是当时您的心理确实这样，就是很恨他，大概全国老百姓大部分都很恨他，但是他还是应该有一个作为一个被告应有的一个法律权利。但话说回来，那个是一次政治审判，不是一个真正的法律意义上的审判。张先生书里面讲了多次例子了，这种例子我想这个好像其他国家真的不多见的，就是律师为什么会受到这么多的这个限制，甚至连法院的门都不让进，案卷也不让看，这种情况现在还有吗？有，因为他们，那我因为我刚才我不好把这个问题讲得那么细，他们阻拦我，毕竟我是德高望重嘛，是不是？我87岁嘛，他拦我，他不好意思，他有手段呐、啊，手段很恶劣呀、啊。比如说张先生，你看，我们知道这你参加这个案子太晚了，明天就开庭，我们已经给他指定律师了，你是不是二审来啊？你说我说什么？是不是？这是一种情况。另外一种情况，他知道我去了，院长能够带队挂帅跑入深山老林去开庭去了，带着案子带着法走了，
你去有什么用啊？我那个案子是在甘孜，一个活佛的案子在甘孜，我们要到成都去看院，都约好了。比如说我一号去看院吧，他31号他上石山老林去开定居了，还叫做什么就地审判？那你有什么？你有什么办法吗？是不是李显斌那个案子就更恶劣了？那你们看书里面讲得很清楚，那太恶劣了，太恶劣了，那不叫法院。我过去曾经说过一句很礼貌的话，我说我们这是人民妓院，这个是，因为有钱就可以嘛，是不是这样呢？但是现在好多了。哦，我要说一句，这个跟这位先生的问题没关系。我说我的变化，我觉得我们现在作为个体，我们法官里，我们检察官里，包括我们公安人员里，都有很多优秀分子，人很不错。问题就是他跳入染缸，这染缸一进，我跟你讲没办法呀，真的没办法，出来就是黑的，那你怎么办？如此而已。谢谢啊，这边还有这位，有两位啊，这位女士先吧，嗯。张老师，我看了上个月你在那个亚洲周刊那个的一个访谈，那你其中提到那个你跟王军涛辩护，看了很那个卷宗案卷里面的一些那个供词。其中你提到一个学生领袖，那学运领袖，那你说，为了他还要生活，还要工作，你不想提他的名字。但我看完我就一直在想，到底是谁？那我想能不能今天在小范围内告诉我们一下？这是第二个问题了，也是我在访谈中看到了，你说就是报童跟你讲。在政治局常委中，李鹏的水平是最低的。那我想，你这样子把它讲出来，而且呢，在亚洲周刊这样都发表了，那李鹏可能也会看到嘛。而且大家都知道他女儿也在香港工作，那么这样子会不会对报童的那种有点威胁呢？威胁的。因为毕竟李鹏也是大人物嘛，我就这两个问题，谢谢。第一个问题，你为难我了，真的。从我的本意呢，我想讲，我也该讲。但是，从对方来说呢，好像不必讲，毕竟过去了几十年了。谁不会犯错误呢？他的毛病就在于他目前没有认错。我要是他的话，我认了，完了，啊？假装不知道吗？其实你听我讲，我能不能够批评你一句？你了解情况不多。因为什么呢？了解情况的一看，哦，就是他，很多人知道，哦，就是他，问我是不是他，我说那你说呢？那我只能这样讲，对不对？是不是？知道啊？他现在在中国还是不在中国？何先生就是记者，那这个东西，我要说在地球上，这个不对，这不是。中国的防卫很广，中国的防卫很广，是不是？那我只能讲他在中国，但是是不是在大陆，我就不好说了。那这位女士的第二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是这样。我坦白地跟你讲，我在这方面呢，我有私心，我有情绪化。因为像这些问题，
我是完全可以回避的，就是在书上也好，办案子也好，我是完全可以回避的。但是我对于我们尊敬的前李总理呢，我心里边不舒服，所以我就想讲真实情况，是不是？想讲真实情况，让大家都舒服一下。因为这事你做的太恶劣了嘛，是不是？你太恶劣之后，你又在那里装的好像是你跟菩萨一样，这个不行的，这个绝对不行的。对，那么是不是会影响鲍同呢？我可以告诉你，鲍同在这点上我们有类似之处，四个字，由他去吧，爱怎么着怎么着，那怎么办呢？你都把我们嘴给封死，也封不死。鲍同现在也会持有这样的观点，无所谓。你说是不是对他利不利？诸位，现在鲍同非常之安全，为什么呢？因为有24个人警卫他。你们说怎么才24啊？对，他给我讲，3班倒，1班8个人，3班24。已经这样了吗？还有什么呢？无所谓。张老师你好，那个我老婆呢，她也是律师，她今天也到这儿了。其实她本来也准备了一个。不行，老婆这称呼太不礼貌了，夫人，很不严肃。内子，内子更不行了。怎么说？大壮可以吗？开玩笑，开玩笑。其实他本来准备了个问题，也是关于这个蒲世强先生的。但是既然您既然没想谈，那我就是关于您的这个新书呢，问几个。我什么时候说我没想谈了？刚才有人问过您，只是简要的、很普通的说了一下这个看守所现在的状况，没有就这个蒲先生具体的现状。那也没有说我不想谈啊。那好 ，OK， 这算第一个问题。然后我自己带来的问题呢，其实就是根据您这个新书有两个疑问。第一个呢，就是我记得您在这个讲这个六四当时风波这段事情的时候，说当时您5月份的时候去武汉开了个会，然后呢，当地有个姓马的先生呢跟你讲说，邓老大带着儿子也在此地开会，跟军方开会。然后呢，因为我平常的时候也看了一些六四的资料，但是第一次听到这么一个情况，我不知道是不是您这个是一个孤证，因为毕竟您在书中的原话大概也是说，这个马先生是一个忠厚诚实的人，他讲的应该不会错，但是我不知道这是不是一个孤证，因为后来您代理这个王俊涛的案子，包括跟这个鲍同有很多的接触，他们是不是也提到了这一点？这是第一个问题，就是是不是孤证的问题。第二个问题呢，就是今天包括您的演讲，主要就是第一个就是说律师个体，包括刚才您说这个法官了、检察官这些个体。第二个就是说我们这个中国的法律现状。可是呢，我记得在您的书中您提到一个细节，说曾经我记不清是哪儿的律协了，曾经发了一个文件，说因为这个法院太黑暗了，我们哪一天就不要代理这个所有的刑事案件了。我其实很震惊于一个律协作为一个怎么说呢，一个行会组织，竟然有这样的胆量去跟政府去抵抗。所以我就想请您，就我们现在大陆这个律协的状况谈一谈，就是说第一，对上他们怎样对抗这样一个恶劣的司法环境；第二，就是对下怎样带这些比较参差水平的律师。想请您再就这一点谈两句，谢谢，很感谢。我能够反问一句，阁下是律师吗？不是，不好意思，真不是。好，你的夫人是吗？她是对的，她刚好也是在成都，这个执照现在挂在成都。成都啊，成都是。职业，我是在成都职业，但是目前是香港的注册外地律师。哦，成都好地方。好，谢谢。咱们从后往前说好吗？律协的问题，我一说呢，就可能尖锐一些，律协这样的机构，在我们国家，他连花瓶都够不上，他不是一个不起作用的问题，他是一个根本不起好作用的事情。
所以我三番五次的我想发表声明退出律协，没有做是因为有种种的考虑，种种的考虑，这个律协不能要，真的不能要，一点好作用不起。你看他讲的天花乱坠的，那是因为他花了我们律师的钱啊。他要讲他花这个钱他花在什么地方呢，比如说他到莫斯科去旅游了，是不是他到那个赌场去赌博了，他可能搞这个玩意儿了。真正为律师办事的律协，我不能说绝对没有，反正很少，全国律协就谈不到了，因为全国律协是司法部的一个附属机构。我这里我只讲一个问题，诸位可能不了解，律协有党委会，这个我们能理解啊，因为党是领导一线嘛，这个我们能理解。但律协党委会的党委书记是谁你知道吗？律协的党委书记无一例外是司法厅司法部的首长。问题不在于他是首长他不能做，问题还不在这里，但依法他是不能做了，问题在于他根本没有律师资格嘛，是吧？你这个都连律师资格都没有，你跑这里当我们的这个第一把手，这叫什么事吗？是不是？但是作为律协的这些会长们，居然没有人敢吭一声。何先生，我吹个牛好不好？如果我在的话，我要吭声的，真的我要吭声的，是不是？那你把我拿掉就是。不是，那你凭什么嘛？你等还不如老子来了。那就是这个道理，是不是这个事情？所以我现在认为这个你不要把律协这个寄予很大的希望，你仔细研究一下，请你夫人看一看，最近北京市律师协会出了一系列的有关的所谓的内部规章规定，对于律师的限制，那已经严重到什么程度了？律师什么话都不能讲，现在很多律师在那抗争没用，这就是律协，是不是限制律师？你自己的行业的自治组织在那里限制我们，这还叫我们的亲娘吗？恶婆婆呀，是不是？所以那个刚才你讲那个是湖北岳阳的律师协会，岳阳的那个律师协会的那位会长，那真正的是律协的会长，那样的律师协会我跟你讲万古长青，真的是好样的。检察院把律师抓起来了，我派律师去，检察院不让见，你不是不让见吗？我全市罢辩，刑事案子从今天开始律师通通不参加，三天之后放了人，乖乖的放了人。这就是我们岳阳的湖南岳阳了，岳阳的律师协会他们干的事绝对是好，我是到处宣传他的这个事情，这个我做不到，我真的我做不到。我那个时候他干这个事情的时候，我还在律师协会呢，我做不到，人家做得到，这非常精彩的，这是律协的问题啊。我看这个问题解决了之后，别的问题也都差不多了吧，已经，是不是？好像也差不多了，咱们省点时间好吗？好啊，谢谢。这位他站着举手了，那就给这位小姐最后一个问题哈。请问张老师一个问题，就是假如在不久的将来要公审周永康的话，如果官方请您去做辩护律师，您会做哪些准备呢？
我会做实事求是的准备。那我该怎么准备怎么准备嘛？那怎么让人实现？是，我跟你讲啊，我现在周永康在我心目当中是这个。那个时候我看周永康，我怎么看的呢？他是个被告人，这个必须扭过来。我作为一个律师，我要去维护他作为被告人应当享有的权利，这一点千万不要忘记了。不能够因为他是周永康，因为他他妈肥了，所以咱们就割他一点，那不行，是不是这样？所以人家也不会请我，要请我的话，对他不一定有坏处。如果有这样的一场审判的话，它会是一个政治审判，还是一个像古开来那样的一个审判？99.99%的政治审判。好，谢谢，谢谢，我们谢谢张思志先生今天痛快淋漓啊，非常畅快的一个发言。我相信这个我们在场的就是观众都有很都觉得很痛快，是吧？那么痛快之后，更多的就是思考。是吧？大家思考，香港是一个非常好的地方。思考，哎，你说。我说两句吧，何先生。第一，朴志强的身体状况不好。第二，他的病情，我是最后一次见他是上周五。上周五我见他的时候，他告诉我说病情有好转。第三，狱方对他看病很优厚的待遇，可以送他到友谊医院去做体检。这是他第二次离开监狱到我们的大医院去治病了，已经是。所以那么在这方面来讲应当说不错。第四，具体的讲，我曾经发过一个消息说他的腿肿了，当时他认为说是因为提审时间过长，一天要提审12个小时，所以引起了腿肿。后来我跟他爱人讨论了一下，他爱人说不，他不懂，他爱人是大夫，说他是前列腺炎闹的，体检结果腿肿了。那么后来把这个信息传过去之后就治，现在腿基本消肿了，这是第四。第五，他的糖尿病的情况呢，过去比较严重，他自己不在意，所以病情一直是处于恶化状态。因此从总体上讲，他的身体状况不好，所以我们还要要求取保候审，就是这个道理。大体情况就身体情况就是这样。至于说案情咱们以后再说好不好？不是，这个事情你要看这个事态的变化发展。现在讲什么都是空的，确实是这样，不是我回避问题，我在大家面前我有什么好回避的？是不是？你们把我看得清清楚楚，确实，没有什么更多的可以向诸位报告的，就是这样。好，谢谢。